最咸鱼大将黄猿究竟为何而战？贝加庞克庞大理想直指地质一族的本质。他的代表可是白金。众所周知，在贝加庞克被世界成为收编之前，他曾在民间科研团队 MADS 进行过研究。根据文斯诺克家族内部流传说法，贝爷开创血统因子的一个大事件，便发生在 MADS 时期。迄今为止 ，MADS 团队已知成员有贝加庞克、奎因、加治、凯撒4人，其中凯撒之前身份并不明朗。以往剧中只交代凯撒是历史正伪科学家，以及他曾在贝加庞克研究所与贝爷共事2年前夕，直到1068号扉页才彻底实锤他也曾是 MADS 的一员。两人回忆中的剪影，基本和他们年轻时的形象相符。那么本期我们就从这个民间组织说起，来谈谈由此牵扯出的台郡事业政府之大变局。凯撒的过去是我们能用以了解 MADS 的重要突破口。根据庞大瑟德篇的剧情可知，凯撒代表字母为 CC， 也就是他的名字凯撒库朗的首字母缩写。但其实 M 也是他代表字母，意为主人。那有没有可能 MADS 4个字母分别象征4位成员呢？其中 M 即凯撒，这才想确实有迹可循。早在成为海军的主人之前，凯撒就已经是一副自命不凡的性格。他觉得战果太过天真，觉得贝加庞克救他才华，甚至觉得研究所同事们全都是废物。等到后来给明哥做事了，凯撒还专门把用以生产人造恶魔果实动物血统因子混合液体命名为 SA， 不知道是不是在暗示自己这个 M 凌驾于三位老同事之上。如果这个猜测属实，那剩下3人又分别对应什么字母呢？很可惜，目前剧中确实找不到更多具有说服力的论据了。非要对应字母的话 ，S 可能是加治，因为生命卡中透露他血型是 S 型，而且迪尔马666也是 S 开头。最后的 A 和 D 是谁无法确定，但试问贝爷和奎因谁有资格担起 D 的名号？毫无疑问，只能是贝加庞克了。从2年前剧情开始，机关岛老大爷为我们描述了一个想要科技改善互相生活的游子，熊和贝的交易显示世界第一天才，因为理解温情。等到最近几话，赶在 CP 杀来之前，尾田老师更是以几乎牺牲草帽的戏份，让贝加庞克的分身们和本体进行大量解说，借此彻底补全贝加庞克的人设。先说贝的脑网，无限能源等计划是否太过于理想化？是否忽略个人个体间思想的巨大差异？至少他追求人类美好未来赤子之心，想为人类人体谋福利的远大愿景，完全无愧于地。而且顶上战争时，白胡子曾说，自古以来，即使斩断血缘，地质一族依旧会随着王者意志传递，几百年来皆是如此。换言之，贝爷原先是否是地质一族并不重要，他自己也说了，本来没有想过深究空白历史的。可当他在奥哈拉继承了学者们的遗志，当他数十年如一日为改变人们的生活不懈奋斗，他其实早就走在和神之天地地吻别无二这道路上。如果说不同的地有着不同的含义，以贝的人设为技术，也许他就有地神的巨影吧。初步明确贝加庞克的立场，更多问题由此而来。1.6话提到，贝加庞克当年没有去龙那里，一是因为龙无法提供足够资金，二是因为世界政府体系内，特别是海军中有认同贝爷理念派别存在。首先，他保镖战头丸肯定属于这一派的，眼下都到了 CP 大姐建国的档口，贝加庞克居然把吃天使小女帝、小鹰眼、小失眠指挥权全部丢给战头丸了，足以见贝爷对他有多么信任。我此处回忆林一正安排是其他分身，并非战头丸本人。战头丸此时在岛上都是有问题，这和他2年来职务变动有关。2年前，战头丸是海军总部科学部队队长，贝加庞克的保镖，负责统帅他顶头上司的大将黄猿。但从2年前和平主义者问世到顶上战争时，和平主义者军团至今世人。战头丸2年后随科学部队内部改组，正式被编入海军编制，工作内容素是统领和平主义者初号机们。贝加庞克这边则负责起名为 SS 剧的特殊科学班，两者工作上交集变少很多，并且随分身们的出现，还收兵器、制天使等作品完善，贝爷已经不太需要保镖了。至于战头丸的保镖职务，大概当他进入海军编制后便不复存在。综上所述，战头丸当下大概率不在战斗道上。再看贝加庞克奋力请求路飞带他离开，并说自己马上到研究所收拾东西，可以看出接下来剧情主线。如果不考虑即将乱伦的机械熊，正常来说应该是草帽帮亲派贝爷开溜，所以临走前林一才把吃天使全部托付给10分仙的前保镖。那么既然战头丸是贝爷自己人，那么和战头丸关系密切黄猿并不可能一无所知。甚至战头丸对黄猿的称呼还是老爷子，说明他们绝非普通上下级。2人年龄相差24岁，前有战国收养罗西南迪亲制地木小罗宾的例子，说明战头丸对黄猿的义子。当然他俩是父子不是最重要的，战头丸的立场大概率和黄猿的权宜制裁问题有关键。长久以来，圆滑的黄猿一直让人摸不清他的心思。可如果他就是贝加庞克说的海军中认同他理念群体代表人物，好像也说得过去。回顾黄猿的人生，他在距今32年前加入海军，因为表现突出，仅过了5年。而7年前的埃特沃尔海战期间，他就已经跟在大将战果身边了，看起来很受海军重视，完全有能接触到贝加庞克的资格和可能。而且又过了5年，22年前奥哈拉事件中，萨卡斯基已是中将，波鲁斯因为早在刚加入海军时便一度与之并列，这时候大鱼也已经当上中将了。健身房最近有在推哑铃，对啊，对啊，多重？5公斤而已。健身组，你说那个躺椅吗？还是这个房间放躺椅，就快没空间了，感觉啦。